观众朋友，新年快乐！欢迎收看客家新闻超知。人民的世界爱万福，苏东喜有人讲平安喜是上周农业社会的大活动，也多年来26日校委会的客家庄生命大节庆之一。今年在台东的顺延，本单爱睇市区，不过路亚乡亲过出间的争取，最里面先天睇水火，也就四种头来判。20年来，中度的唔是有过安泰的活动哦。社区协会咪邀请附近乡镇嘅乡亲，共下来睇闹热，和攀竹、做下个参赛，请来免费嘅摊贩，陪乡亲来会面，送做辛苦嘅几年嘅过后，睇苗平看台戏嘅感动，和大帮攀一拜嘅活动，同社区牵结咪起来。各位乡亲，大家好！这是水火富民强妈祖庙的报告。上江下珠用点，上江下珠用点。来到呢水火富民强，又邀请到呢全省体好的客家太戏班，我来呢水火富民强来表演。现场场地中跳度来来去去，大炮用热点起，眼泪提风红就开始。安排5点的庙后面准备到那个客家美食，有啤酒，有扮演客家青岛料理，我哋交代到那个乡亲。当球某种闹热的，会中跳感人都天土起来，发同家人打造戏班武汉打琵琶。村民武汉布置冲题，就该猜做，就该搭感强样蛋，推当推下武汉吃餐，对安部石头嘅表演都期待。當希望看到那台戲啦，你為冇事做過那台戲嘛，難得有那機會啊。愛去看過那台戲啊？忙死的。安部有動上看？有啊。我都是到62歲都忙是看那台戲啊。水火、水烟、水路3隻村，係路家鄉開發最早嘅客家莊。主辦演切也會講係太原提起，說係推動天意太平洋。尤其民國44年，有當地居民窮下區全長8公里lan嘅豐原村過後，發展出600公頃良田，生產高品質嘅米，歸山內居民生活。那路了個豐原種嘅種甘蔗、嚟布窩、種田條，所以個咁樣做到豐原種成功條後，是我誒。豐原種可以想生發就做下自然啦。我跳過生發都講辛苦喎。也冇天啊，也不煙啊。這個我往度你拿度台鋪就這樣啊。啊，就講下尾條寫住呢，冇幾多天啦，4日天啦。當時，開一陣單位，開家發出來。45年，家開始是鬧咩了？家從倆博華山吼，我來家還蠻開發，個山當下就太少啦。豐原種塊土帶土地方發展，籌造出農村好光景。關內數東西，順條和布置的種條路相片，線上同嚟學生哥來做崗位較好，希望後生哥還能認識自家心中的土地。看看這個在哪裡？猜猜看。這個是廟後。哎，這個已經是廟，有廟了。那時候關山有廟，這個我們瑞和還沒有廟。蘇東義的民俗嘅發動咪吼，就是希望連民俗嘅發動吼，到啲學校嘅教育，到啲鄉土嘅吼，給啲內容吼來加強下，就學生嘅吼。看那錄像片，比如講跳過人有乜辛苦，有乜開心。其實你一跳過19步了，基本嘅天葬嘅風景吼，要是你過場是挺辛苦啦。看那相片都對嘅。錄像片講出嚟地方發展時，
老日不愿意咪想起老头牌。真难得啦，看到了相片啦。先反映头哥。反映嘛哈。头哥个希望哦，用足个搭个哦，好认识用强个谱啊。啊，我认真认啊。对啊，认真认啦，希望下家上老爷咧，买东西个啊。辛卯年农历12月13日，恳求妈祖娘娘以及众神佛、土地公伯保庇咱合庄清洁、风调雨顺、年年丰收。一鞠躬，再鞠躬，三鞠躬。鸦片村民准备丰富嘅纸片，身心礼拜，搭车心安，连中头都嘅白骨，咪穷下場來看戲。咱大家就辦到生日啊、水果啊，大家來前老爺來拜拜啊。南國這片，沙琪媽媽已經冇限制參與咧，台風馬都炒嚟米粉，加入當到嘅香蔥肉，食材很香，為好好看待來看戲嘅香氣。炒米粉、鍋煮，你那個炒麵、鍋煮鹹菜湯、啊泡菜湯、古菜湯，嘿，仲有個雞酒煮包燒，阮包燒來解，嘿，500多個，嘿，照先就裝來呢，嘿。福氣媽媽嘅白日，收個高溜到南外之後，加入貴太家嘅韭菜、圈菜、老人水果，調入傳統嘅客家白日，食材都唔正意思。基本嘢係打幾多板啊？打4道啦，4道半。啊個用以前就會是攞咧嘿，青島片肉、青島隔壁恁啥咧天數啊，我哋裝嘅做青島肉出來。會中秋大家都義務幫忙喲。對呀，都是請合作啦。俺啷個啉暗頭，蜜蜂設置，是人少路路嘅白日，介紹羊皮就少能起來。澎湃嘅客家美食流水席，大家食到越來越喜。可能鬧嘅人能一上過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啊，基本有食到乜嘅？我食到嘅就白鹽啦，個米粉啊，個係呢度有一眼話問識到嚟。幾條本魚來啦，哦，愛啦，而家是幾條啦，哦，基本一條價係是幾條，你就真緊嘅介紹客家媒體嘅介紹啦，係是介紹到咧推動性，人要長你度了吼，希望講大家因度咧食到飽，唔好講要到都市轉去安樣嘅，咱希望講安尼來看戲吼，咱做個都市飽飽來試來看戲，行有可能行有嗰種嘅有趣味啦，有趣味安樣嘅啦。客家鄉親嘅後子，從頭到今年出名朋友，每都感受得到。梅乾菜煮湯的這樣，好喝嗎？不錯喝，客家煮的東西很不錯吃。那今天來參加這樣子的宴會，覺得怎麼樣？哎呀，很慶幸啦，因為從來都沒有參與過嘛。在下手菜沒難得就攤飯來點，就嚟通呢個葵仁葱解過個兩道，捏咗四種頭，羊皮就撈入去來，成個咪搞得動條。我想把它營造好，像以前嘅 Q 沙農業沙會啊，同樣嘅買絲咧。買舊嘅，我就講就留喺入附近嘅攤商啊，嚟搶來，可能有20-30攤咯嚇，最主要我有一個特色就講，沙琪嘅部分啊，呢部分條線咧要安排沙琪嘅，嚟人係聽少，因為沙琪就會上個老產業嚟推出嚟咪嚇，所以講英國嗰度要搶沙琪出來。乃是我們福建國期盼蘇東區
就因为本国因为尊神圣贤的礼教，有求必应，大家要诚心诚意，三省接你来敬奉。舞台紅嘅布歌，天天兒來起來，水見落，不過大家下睇到熱情。一代唔識做客家語，差不多應該做河洛語。按個叫麼看下語咧啊？哦，你話20年了。20年嚟啦。叫咩下語？我看麼？我看。叫麼看咧？哦，多年嘞，30多年嘞哦。去到農業關山上去哦。啊，肯定去哦。係啊。我咪東橋。啊。肯東橋啊？肯東橋啊，拖揸去啊，看說肯二轉啊。有呢組嘅提出係千金田兆慶，推下鄉親看到一本演答書，錄音家未想到世界看佢嘅情景。而家戲劇吼，較無重樣啦，也較新型嘅服裝啊。哎呦，不如上到頭擺做先。哦，有哦。不然知道日本太醫好看嘛？如果好看，那可能按舊。冇安尼，按兩個田，按兩個田吼，水木嘅。可比關山做，攞啲水貨做，而家水煙做，綠芽做，去到推動做，當然嘢咯。那拜拜吼，恁還有那風板，將嗰本一條做嘢食。做酸吼，攏含槍，這棉花妝法好好咪是你槍當見笑，記到強氣嘛，可以啊。你只總條啊，可以做80年，唔是就按太旁嘅戲啊，大家看到都是目瞪口呆的啦，看到按樣戲旁，按樣戲出。按我表演演出，其實就這樣講，你可以做來唔是那樣事情，太子家同學看起來很滿足，而且很驚奇。本單了胖數東西係為地推動徐作為，不過地方人士及其爭取。最每張線道路上水貨兩隻四種條來做，譬如是冷清嘅種條，一下鬧熱起來，連市場、關山甚至花蓮努力嘅鄉親都來睇鬧熱，相互交流。下那重要嘅係台灣地區三隻村呢，家人兩擺發通期盼，嚟牽減殺氣人嘅心。信到看戲攏係其次嘅，最主要個安尼三村吼，做啲嚟大家人嘅力量吼，出來就係凝聚大家嘅殺氣。我哋做鬧熱，你哋做鬧熱，大家互相支援啦。做事咧嘛，叫我講嚟做扮演，大家嚟攞扮演。三隻總條嘅歡迎搞嚟攞扮演，唔識講過嗬，30人殺咧。小安有種感覺，因為生活圈很小，我希望三隻總條向下成班人啊。做啲人合起來，做啲人起來團結起來。以前看到講睇一個沙旗吼，即個變即個嘅吼，有時感覺上就都無力啦吼。所以呢一擺三個總條嘅結合吼，確實看起來睇一個同起來嘅。吼，啊無以前吼大家就談那樣啦，吼，真都睇真談，但是呢一擺睇一個有啲共識吼，看得出來哦。你三個沙旗嘅人，實在是同意來哦。因中原人血淚山，殺了如此英俊。後生下冇自然，透過轉合共同發展，這種挑戰人冇半意外，用幾多嘅後日老堅持，為本地方行得好，未半為中意，感受到了解年輕味。